哦，好好哦，饮水机哦，哦，那蛮好的，好，在后面。好好，等一下荡秋千的在后面就是厕所跟洗澡。嘿，好好好好，谢谢。今天人不太多吗？大概比较少哦，但哎，所以那个浴室在后面，厕所哦，这里可以进去吗？哦，好好好，好好好，谢谢谢谢。哦，这样大间。哦，那边也是，哦，那边好远哦。
靠背。